块布料大家公认 MIT 超喜欢的，我跟你讲它完全超弹的，所以你不用担心你的肉会被这条绳子挤出来，是完全不会的。好，然后我又为了要让大家遮副乳，你看我做了方领然后遮副乳，但是副乳你看旁边是全高弹的，长度也帮大家量最好了，不要让你们露到太多的肚子，但是又要有一点小小若隐若现。而且我觉得它白色不太透，你看我里面穿整件黑色小可爱，所以这件白色我觉得真的蛮厉害的，它弹性真的非常的棒。这也是我们剧院独家 MIT 台湾制造非常好穿的棉质的一个小背心哦，而且它是可以直接外穿，然后呢它又不会过细，不会掉下来，然后穿起来黑色是最瘦的。如果你们不想单穿的话，你们也可以搭在一些连身裤类的里面，当然是打底的背心。那其实黑色啊，我觉得一穿出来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整体的一个方领，还有它该有的特色。那我刚刚讲它是 MIT 超级弹性的大弹布料，蓝色是我自己很喜欢的颜色，一穿下去就是噔，非常非常的亮，非常的夏天，然后清新嫩白的感觉，你里面不论穿什么小可爱都可以挡住，弹性一样好。还有呢，这块布料它不挤肉，便宜好穿又好买，三个颜色给大家。